经过改革开放啊，这个探索，在十六大以后，我认为中国的政治体制基本就稳定下来了，是吧？以三统一的概括为标志，啊，就是中国这就叫社会主义政治制度的一个基本的原理，啊，基本反映的是基本的规律。也就是说，你在中国，你要想实现工业化、实现现代化、实现民族伟大复兴、国家的崛起、富强、人民的富裕和幸福，你就得把这三点结合好。首先要有党的领导，但是你党的领导的目的是什么？你是要帮助领导人民当家作主。人民当家作主还要党的领导吗？当然，其实是需要的。其实美国一样的，美国都是一人一票吗？啊，都是分散化的吗？他也有党的领导，他那个党的领导打引号的，啊，他就是那些权，他叫权势阶层或者叫权势集团，啊，就他是领导，也是有核心的，啊，只不过他没有法令，他是个隐形帝国，这是我们研究美国政治我们都知道的，啊，所以美国老百姓。也不跟着玩了，投票率很低，啊，他就是这个原因。但是你党的领导也好，人民当家作主也好，你都要遵守法律。共产党要用在法律的框架内，用法律来实现国家和人民的意志。人民行使自己的权利，你也要遵守法律，讲程序。讲民主，那也不是想怎么来怎么来，是吧？你也不能把个人利益凌驾于国家，凌驾于集体之上，也不能把局部利益及群体利益凌驾于公众利益之上，啊，也不能把眼前的利益凌驾于整体利益和长远利益之上。那么这些利益的博弈都要在法治的范围内，这都是经过我们文革和改革正反两方面的经验教训得出来的。我们经常讲来之不易啊，那什么意思啊？倍加珍惜啊，这是中国一百多年的探索，多少人牺牲，多少人走了弯路，多少人付出的代价，多少经验和教训，当然也有成功来摸索出来了这样的一条道路，真的是来之不易啊。